延伸舞台直接伸向观众上方，几乎快是零距离。刘德华最新巡回上海起跑。62岁依旧能唱能跳，陆续唱到广州、北京、新加坡，10月底落脚台湾，千呼万唤，票价终于出炉。 5种票价，清楚明了。一楼特区和二楼整圈都是6880元，便宜一点的三楼从4880元慢慢往下递减，最便宜的800块。和同样天王级的张学友相比，最贵的票有1000块之差，还有件事特别不同。我是因为你们变成巨星，我是愿意变回一个平凡人，跟你们一起。 或许巨星也是特别考量大家抢票别抢的心累，寄出台湾少见的实名抽票制，从8月25号起的5天可以上网登记，结果统一在8月底公布。有没有中签，端看人品。一组身份证字号也有限购，近期在台湾实行同样方式的就是日新与多田光。 这样的票台湾贵不贵？和大陆场次相比，单张最贵要破万，即便坐到二楼也要8000多块起跳。再跟新加坡和吉隆坡相比，台湾已经是最便宜，但买得到票吗？乡亲啊，我们一起喊声加油吧！TVBS新闻高才上去台北道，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